这里有小的吗？嘿嘿，鸭子在咬你的脚。太北七了。 你有什么要什么颜色？有什么颜色？来，看都是不好的颜色。白色可以啊。只有这种颜色。好来，口袋。现在水又不清，为什么要用白色？哎，有绿色。干，绿色不是水清吗？靠腰啊，这个啦。可以是挂5只啊。可以哦。哎干，帅啊，帅啊！哎呀，哇，引导太短了，帅惨了。可以哦，可以哦。 这个可以哦，我觉得可以。太重了，这咬我他妈就吞下去。你就不要讲这种话。水重。你看有没有？这都是那种断下去，我看我都不用。看你都拉那么松啊？真的假的？不猛，这样就好了。 不会开不进去吗？不会啊，这只就是那个大的，就蛮好吹，感觉啊，因为头刚刚会出会这样一直倒，这样比较不容易脱钩吗？干，哦，干不上来，哦，哇，一定要玩那么松就对了。 然后你刚好在讲话，对，他这么远呢？妈，还啊，认真钓一下，要认真，敢绑这个就很不认真了。
Rocky。今天都是这样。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太吵哎。对啊，今天都这样。哦，从头，我太吵哎。哇！再熬嘛，再熬嘛，再熬嘛。哦，哎，好宽哦。